Good afternoon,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l, of course, we have a schedule to follow, and I don't want to bother too much. Dr. Pang, as my fellow in my hospital, have the prize. I'm so happy for him. And of course, the moderator said I was him. Well, to make the speech, and maybe I will speak more or less the same thing. Well, doesn't matter. Well, we have a very exciting topic, just like the president told us. In the past decade, in the field of ear medicine and surgery, has witnessed some radical change in the concept of hearing and brain function. So today, we have a very good topic introduced by Professor Michael Tong, is advanced in hearing research and brain function to endoscopic ear surgery. Professor Michael Tong, a clinical professor and chairman of Department of Otorhinolaryngology, head and neck surgery, as well as the director of the Institute of Human Communicative Research in the Chinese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is specialized in the field of otolology, neurology, and skull-based surgery. So let us give a big hand to Professor Tong. Thank you, Dr. Falk and Dr. Falk. It's my great pleasure. I'm not new for this series because I think it's my fourth appearance. And I use bilingual because there are reasons. 因為廣東話是一個很特別的語言，我們做很多廣東話研究，我們亦發現了廣東話有它一個很重要在大腦功能的優勢。但今天的題目呢， just apologize me if you can't hear Cantonese, so I'll try to be bilingual, but my slides will all be in English. 就是關於聽覺， it's about hearing. 聽覺呢是 很多時候我們忽略了，因為我們有正常的聽覺，或者我們聽到東西的時候會忽略了。有些人會做比喻，譬如我們人的感覺或觸覺，其實是包括很多不同的東西來的。特別最重要的比較就是我們的視覺和聽覺。那究竟視覺和聽覺有沒有一個關聯呢？和誰有重要性呢？我們其實沒辦法可以客觀地去看的，但是很 很多人就會用這個比喻的，一個很出名的美國作家，他是有一個病，他又看不到東西，Usher syndrome，他又看不到又聽不到的。那他就說，那個比喻上面呢，就是如果你是看不到的時候，你是失去了對事物那個 那個觸覺，但這個是一個很強的缺陷。但當你聽不到的時候，你直接是將自己跟人隔絕了。人和人隔絕了，這個是一個很重要在我們在聲音的概念裏面。為什麼我們有聽覺問題的時候，我們會變成一個隔絕了呢？這個隔絕了有一些什麼深遠的影響呢？聽不到東西不是一個 絕對的層次來的，當然我們有些小孩子是先天性聽覺問題啦。 So we're talking about the different severity of hearing loss. So by definition, hearing loss is both about the volume and clarity of sound. 所以我們不要誤會了，聽覺損失只是聽小聲了，我們可能是聽得不清楚，或者是覺得有困難。 所以這個轉化就是我們在噪音的地方特別會聽得差了。 So one of the signs is about problem in listening, speech and noise. 但是最重要的，我們講到有聽覺問題的影響呢，就是我們叫做一個 barrier。 這個 barrier 不是我們就這樣看到的 barrier， 這個是我們的腦的 barrier 來的。 這個腦的 barrier 呢是有很多原因的，由我們的物理學 到我們的大腦功能呢，我知道這兩天我們會講很多大腦功能的，但是我們想大家呢再想一想
點解我哋需要大腦嘅功能？因為除咗我哋日常嘅即係所謂衣食住行之外，我哋其實係好需要一啲我哋叫做高層次嘅嘅大腦功能。So learning and cognitive function is one of the most important consequence or dysfunction is most of the consequence of hearing loss。咁當然我哋有耳鳴啦，耳鳴係另外一個題目嚟嘅，我哋可以另外講幾日關於耳鳴。但係耳鳴本身同埋聽覺本身，佢哋一齊進行一齊發生嘅。咁我哋今日唔講耳鳴，但係耳鳴係一個好重要，我哋要解決嘅一個問題，亦都係解決唔到嘅問題。咁但係我希望有機會可以同大家再分享一下耳鳴關於相關呢幾年嘅進展。咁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咧，我哋有一啲所謂 psychosocial consequence。嗱，我翻翻轉頭咧，想大家諗一諗，究竟聲音係乜嘢嚟嘅？嗱，聲音咧就係、是、本身咧。在物理學上面呢，它是一個我們叫做波動，是吧？ Wave。 所以在一個絕對空間 In an absolute vacuum we can't hear anything， 在絕對空間我們是聽不到東西的，所以一定要有一個 medium， 那個 medium 可以是水啦，可以是空氣啦，但是呢從聲音一個波動呢變成我們一個大腦的活動，這個才叫做一個聽覺。聲音本身呢有什麼特質？ The properties of sound， 你記住聲音的特質呢，不光是在我們知道的一個叫做大聲或者小聲。我們聲音的大小聲呢，我們的量度呢，大家很清楚是用一個叫做分貝，我們叫一個 standard pressure level 的分貝呢去量度。這條 formula 呢看起來好像很複雜的，20 log 10，然後 P over P not dB。 其實呢就我可以簡單解釋一下什麼叫做分貝。零的分貝呢就不等於零的聲音，因為零的分貝是什麼？因為 P over P not， P not 是什麼呢？ P not 就是我們一個基準，一個 standard population。 When our hearing is the same as the standard population, then we have 0 dB of SPL hearing loss。 所以我們如果聽覺是同一些很厲害聽覺的動物比較，我們可能會差過他們，我們可能會有叫做聽覺有問題。但是我們需要比較的是一群我們叫做標準。以前的標準是怎樣定出來呢？就是隨便啦，我們是醫學教授，最方便就捉一些學生仔，於是就叫他們進去個密室，然後 test 他們幾多聲開始聽到了。這個很不幸是50年代那時候呢，在丹麥呢，他們捉了一班醫學生去聽的，就定了這個標準叫做零的分貝，就是正常的聽力。我們今天捉了幾十個醫學生進去我們的聽覺室，我們發覺他們的聽力全部都是不正常的，是10至20分貝，稍後會解釋一下為什麼。但是呢10個分貝的聽力呢就是等於10倍的音量分別，20個分貝是等於100倍的音量分別，30個分貝是10的3次方，是1000倍的分別，60個分貝即是我們叫做嚴重聽力，是100萬倍的能量分別。那聲音還有其他 There are the properties of sound、okay? so, which is important like pitch perception and directional hearing， 譬如方向性啊，這樣都很重要的。我們一個聲音的 quality 呢其實不是單純我們叫做這個波動，是跟它的波形有相關的。我們不分析個波形，但是大家都知道、哎、海浪聲和小提琴聲是不同的。海浪聲是一個簡單的波形，所以海浪聲相對簡單，但是小提琴是一個很複雜的波形。但是我希望有聲音這個、如果沒有聲音呢，大家聽一聽呢，要認識聲音的頻率呢，那就是聽一下一些、很高的頻率。如果你聽不到這個聲音，麻煩大家可能去山頂醫院或者鏡湖醫院看一看。這個高頻聽覺損失是最常見的，因為高頻的耳蝸是最容易受傷的、我們給大家聽一下低頻的聲音、不是這個更高一點。這個是一個
再高頻啲，呢個係中頻。我哋再聽下呢個高頻。咁如果最尾嗰個大家聽得唔清楚咧，嗰個就係個高頻嘅聽覺。咁但係除咗係頻率嘅分別咧，我哋仲有大細聲。咁但係大細聲唔係絕對嘅，即係唔係你加大啲個聲音，你就感覺上邊大啲喎。原來我哋又同我哋嗰個波形嗰個大細聲有相關，所以有啲時候咧，我哋誤會咗一啲聲音好大聲，其實佢真正嗰個量度嗰個音量唔係好大嘅，因為佢嘅波形比較複雜。咁所以好常見嘅就話，點解屋企人講嘢咁嘈嘅，嘈住我，因為你唔中意聽佢嘅聲嘛。咁所以你感覺上嘅聲音係大咗嘅。咁所以聲音係一個好重要嘅感覺嚟嘅。我哋咧有時真係要量度嘅時候先比對到個聲音嘅。咁有聲波啦，然後我哋點樣去聽嘢嘅咧？我哋聽嘢其實係靠一個好複雜嘅系統，這個係咧喺人類裏邊身體裏邊咧擁有最細嘅骨頭嘅系統啦，又好似耳骨系統啦。我哋最複雜嘅一個空氣空間咧，我哋嘅中耳空間啦，同埋一個好複雜嘅內耳系統嚇。咁聲音個聲波咧係會經過我哋嘅外耳啦，傳入去個中耳，然後咧就轉入個內耳。咁但係最重要係咩？最重要係我哋一定要有一個內耳嘅傳送嘅裝置。嗱 ，the inner ear is the most important part where we would have disease to be affected, or where degeneration will occur. 內耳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器官嚇。內耳係一個螺旋狀啦，好似蝸牛形狀咁嘅物體。咁但係佢重要嘅功能咧，就係內耳所謂喺右手邊嘅一個叫毛細胞系統，這個毛細胞系統咧就會隨住聲音有一個擺動，咁聲音嘅擺動咧就會令到我哋可以將一啲叫做 mechanical 嘅 wave 轉咗做一啲電嘅信息，然後傳咗落嚟嘅大腦。咁The cochlea now uncoils, and we look at the basal membrane. 我將個耳蝸拉直嘅時候咧，咁唔同嘅聲音就會喺唔同嘅耳蝸嘅位置咧，會發出嚟嘅。咁當我哋聽一啲好複雜嘅聲音嘅時候咧，個耳蝸就不停咁樣裏邊喺度跳動，然後我哋嘅神經咧就會接觸咗。這個過程唔係一個簡單嘅過程，這個過程係一個好複雜嘅過程。咁但係呢個過程咧喺我哋人類嘅咁多個認知裏面咧，係理解得最深入嘅。主要原因就係因為我哋發覺佢同埋我哋最後嗰個大腦嘅聽覺嘅影響就好有關係嘅。咁以前咧，我哋讀書嘅時候咧，就會話聽覺區域咧會喺個大腦嘅頁葉 in the temporal area, which is where our auditory cortex is. But today, our perception of sound and the reason why we can hear is far beyond the auditory cortex. 我哋其實而家發覺我哋聽嘢原來唔係用個聽覺區聽嘅，我哋聽嘢係用成個大腦，尤其係有一啲位置我哋叫做 premotor cortex、frontal cortex 同埋咧我哋嘅大腦中間嘅部分。但係呢個係英語嘅聽力，咁一陣間咧我會俾大家聽，原來廣東話咧係更複雜嘅。咁當聽力有問題嘅時候咧，我哋會有一啲咩聽力嘅損失咧？頭先我講過耳仔有幾個部分啦，好似係耳骨、耳膜同埋中耳啦。當你有中耳問題嘅時候，我哋全聲就會差咗啦。呢個純粹咧，你聽嘢咧就會覺得係細聲咗，即係話咧好似隔咗一陣嘢咁樣。呢個比喻咧就好似你塞個頭落個水度，啲聲音係細咗，但係嗰個內容係充足嘅。So when you have conductive hearing loss,everything that you get is diminished, but it's like you immerse your head into water, but the content is preserved. 好似中耳炎啊、耳膜穿窿啊，或者係個聽骨鏈有問題，都會引起呢啲我哋叫傳導性問題。咁傳導性問題喺細路仔好普遍嘅嚇，即係如果我哋喺街度捉一個三歲嘅細路仔，有 30% 機會佢哋有傳導性問題，因為佢哋有中耳炎呢個問題出現。但係大部分都會好翻嘅，咁我哋唔需要擔心。Nevertheless, sensory hearing loss is far more common, so like degeneration noise or brain tumor. 咁啊，黃醫生啱啱會講一講 brain tumor， 但係
degeneration and noise， 所以退化性嘅問題同埋聲音係會影響到我哋嘅聽覺。咁當然我哋有啲病人會混合嘅，即係有原因令到兩個問題都會同時存在。咁澳門係一個即係人口密集嘅城市啦。咁咧，但係我哋估計一下澳門有幾多人有聽覺問題。嗱，澳門大約咧，如果即係我哋當有60几万人口啦，70万啦咁咯，咁大約係會有0.1% have profound hearing loss。profound hearing loss 就係深度或者極重度嘅聽覺問題，就係任何聲音你都聽唔到嘅，即係話咧，基本上嘅飛機經過咧都係覺得震嘅。咁呢個係好嚴重嘅。呢啲病人咧，我哋需要做人工耳蝸手術。咁因為我簡單講下人工耳蝸手術啦。咁以前我哋喺澳門有試過開展過，不過而家澳門嘅病人一般都會即係嚟咗我哋威爾斯醫院度做。咁但係咧大部分嘅病人唔係一啲我哋叫極重度，大部分嘅可能係叫做中度或者以上嘅。咁可能係佔人口嘅10%。咁喺你嘅身邊，隨時都會有一兩個嘅人係有中度或者以上嘅聽覺問題。咁不過咧，三分之一嘅50岁嘅成年人口其實係有中度或者以上聽力問題。或者調翻轉頭啦，如果我哋10个有聽力問題嘅人咧，有9个咧都係年紀超過50岁。咁嗱，我哋要啲數據嘅。咁我俾呢個數據咧，其實喺香港咧，我哋喺社區度做一個普查出嚟嘅。So this is a community survey. So we actually go to a community centre and assess 1,042 older age population. 咁發現咧係有三分之一嘅人咧係有一個我哋叫做即係中度或者以上嘅聽覺問題。嗱，咁呢一個咧同佢哋嘅年齡有關喎。如果睇右下角呢個圖咧。我哋如果60至64岁呢個年齡段咧，大約有15% 機會係有中度聽覺問題。但係當你去到85岁或者以上咧，我哋有80% 以上嘅機會係有中度或者中度聽覺問題。咁所以隨住人口年齡老化，因為澳門係全球人口裏邊我哋叫 life expectancy 啦，即係我哋嗰個人均壽命咧最長嘅地區。咁所以指呢個問題咧，只有越嚟越加深嘅。我哋一直都知道，頭先我開場講聽覺同埋溝通同埋一個我哋叫做大腦智力嘅關係啦。咁其實我哋自己中文大學咧喺90年代開始已經做相關嘅研究啦。咁喺唔同嘅層面咧都有做類似嘅嘢。咁我哋都好早發現咗咧，譬如好似 depression 啦，係一個獨立一個 independent risk factor。 咁喺同一個研究裏面，我哋發覺嗰、那個如果你係個聽覺有問題嘅年齡長者，你有 over 50% 嘅 risk about depression。 咁所以呢個咧純粹係關於我哋聽覺點樣轉化做大腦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概念。嗱，咁幾年前咧，咁喺美國咧，佢哋重新再發掘咗呢樣嘢咧，就提倡咗呢個我哋叫 hearing loss and incidental dementia 呢個概念。咁但係實質上咧，如果你問我，我哋喺好多年前其實已經知道呢個問題啦。咁但係當然咧，即係 because the problem of publications, they all come from the US. So they claim they are the first ever center to do a prospective study on this. But in fact, this has been known for many, many years. 咁但係呢就呢個主要從 Johns Hopkins 可以有個 very large school of public health, and they got a lot of funding for research. 咁我哋發覺呢，原來如果我哋用一個聽力嚟睇，它是一個最重要的 independent risk factor for dementia。 那怎樣分一個聽力呢？之前我講過給大家聽，零的分貝就是一個我們叫做正常的聽力，但是因為現在的人很少零分貝，所以25個分貝就叫做一個可以接受的聽力，即是說你不差得過我們即以前那些年輕人100倍的聽力，那我就叫做正常。
咁但實際上都唔完全係正常嘅。咁但係當你咧，如果係去到中度，即係話四十分貝左右，即係話比以前嘅後生嗰代差一千倍嘅時候咧，你就開始有啲困難啦。咁尤其咧，最初嘅困難咧就會喺嘈嘅地方會聽唔到。咁當你去到九十分貝以上咧，我哋就叫做極重度，你需要做人工耳蝸手術。咁但係頭先我講咧，因為大家聽力正常，我哋唔知道咧聽覺有問題的人咧，點樣聽到啲嘢失真喎？因為你淨係知道可以可能聽細聲啲，但實質上佢哋唔係聽細聲啲嘅。於是咧，我哋就會俾你聽下。如果你係聽覺有問題嘅時候，你聽一首歌咧，你就會聽到呢個聲。OK 嘅，即係因為呢個唔係 similar 一個好深度嘅，但係原本嘅聲音咧，應該就係咁嘅，因為頭先你聽到係細聲咗嘛，同埋好模糊嘅，但係真正嘅聲音咧，當然係清晰嘅，係。咁我哋點解仍然喺個大腦度會聽到好似同一首歌？但因為我哋有一個叫聽覺記憶，咁咧今日我都唔係講聽覺記憶，但係咧呢個可以解釋到嘅，因為譬如你好中意聽一首歌。你聽咗一千次之後咧，你個腦就自然會嗰首歌會走出嚟嘅。咁所以呢個係令到貝多芬可以繼續作曲嘅原因。咁我哋講翻即係唔同嘅聽力同埋佢哋有咩需要或者點樣去幫助。咁呢個表其實已經總結曬啦。咁當我哋有輕微嘅，譬如四十分貝左右啦，或者以下嘅聽覺問題咧，我哋係可以用一啲日常嘅方法去幫自己，譬如話啲嘢大細聲令大聲少少啊，個電話可能較大聲啲啊，或者我哋嘅電話本身咧已經有一啲叫做消噪音裝置，咁所以我哋一拎電話嘅時候咧就醒曬，個人聽得好清楚噶啦。咁所以生活上面嘅困難咧係可以接受嘅，但係當我哋去到咧。中重度，即係話咧六十分貝嘅聽覺嘅時候，就必須要用助聽嘅裝置。咁助聽器咧就係好簡單啦，而家好細噶啦，亦都有完全見唔到啦。咁到咧個聽覺好嚴重嘅時候咧，我哋必須要用呢啲裝置或者係做人工耳蝸手術。咁人工耳蝸手術咧就係需要逐一個植入電極啦，因為我哋要替代咧。整個毛細胞系統嘅，咁所以只係用一個電極傳輸電線啦。咁通過咧，我哋植入嘅線圈，然後咧喺外置就用一個電流去刺激呢個線圈。咁需要嘅係一個外置嘅麥克風啦，同埋一個言語處理器。So cochlear implant is a very realistic treatment for total deafness。咁我另外一部分咧講嘅咧就係噪音。咁點解我要提噪音？因為頭先我都開場白講過俾大家聽咧，正確嘅聽力咧係零個分貝嘅。咁我哋而家嘅後生仔咧，其實係揾唔到零個分貝噶啦，因為咧最叻嗰啲都係十個分貝或者十五個分貝，即係比以前聽嘢係差咗十倍嘅。咁主要原因咧就係噪音啊。咁咩叫噪音啊 ？What is noise？ 咁其實。noise 就係我哋唔想聽嘅嘢，咁呢個包括屋企太太先生同你暗暗沉沉嘅嘢，嚇呢啲係你唔想聽嘅，所以叫噪音。但係佢話俾你聽，有啲好緊要嘅嘢啊，打電話話，喂，銀行啲息高咗喎，咁樣先生話啊，好喎呢啲，咁呢啲唔係噪音嚟㗎嚇。佢問你借唔借錢喎，唔使啦，我大把錢借。咁呢啲就係噪音。咁所以個 definition 咧其實係 relative 嘅，大家記住。咁但係咧。噪音咧係有一個標準嘅，於是咧環保署啦就定咗一啲標準噪音。咁我哋日常生活咧，於是定義嘅噪音咧就係、是、根據嗰個環境而產生嘅嘢咧，我哋又可以將佢變翻做幾多分貝嘅噪音啦嚇。咁大家記住咧，我哋傾偈嘅溝通聲音係六十分貝嘅，正常溝通六十分貝嘅。咁所以咧，當個噪音咧係六十分貝嘅時候，或者係相以上嘅時候，我哋嘅聽覺就有困難嘅。咁所以一個高噪音嘅環境咧，就係、是、會令到我哋覺得唔舒服。咁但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是、高噪音咧係會同時產生一個損害嘅。
我哋喺香港咧做過一啲即係有好多其他人做過一啲 survey 啦，我哋自己都量度過啦。喺馬路上面嘅噪音咧，其實係 over 60個分貝嘅。咁即係話咧，如果係個 pit level 有時去到70個分貝或者以上，所以如果喺香港嘅街道啦，咁我諗同澳門嘅街道都差唔多啦。一般嘅人咧，如果佢哋有聽覺問題，佢哋會好困難嘅嚇。咁噪音影響個聽覺咧，其實又係有兩個方面。第一個就係你接觸噪音個時間，第二咧就係嗰個強度嚇。咁咧，當你個強度越大，你需要接觸時間越短咧，就可以產生越大嘅創傷。咁呢個創傷咧，就係因為個噪音咧係一個壓力嚟噶嘛。呢個壓力咧就會直接將你嘅毛細胞損害嘅。咁開頭一個受傷狀態，然後咧就變咗做一個永久嘅受傷狀態。嗱，咁噪音嘅受傷咧係可以喺聽力圖度顯示，因為頭先我講過話零分貝就係正確正常嘅。咁但係咧呢個創傷，因為係一個我哋叫做mechanical 嘅創傷，咁最容易影響咧，其實唔係呢個底部，因為底部係20000個 hertz 到8000個 hertz， 最底部之外開在嘅位置咧，就因為個壓力嘅釋放咧唔足夠，所以係呢個係聽覺損失最大嘅位置。咁大約係3000到4000個 hertz， so the maximal damage of noise induced hearing loss is around 3 to 4 kilohertz。咁有咩原因會令到噪音影響個聽覺咧，或者令到佢更困難咧？我哋知道同呢、這個接觸嘅時間有關啦，接觸嘅強度有關啦。另外就係某一啲食物啦。咁原來咧有一啲 antioxidant 啊會有幫助啊，有啲好似即係話食多啲芝士啊，娛樂有用。不過我哋都唔知係咪嘅，因為呢啲可能都係 nutritional studies 啊。咁但係咧，一個很重要就是一個我們叫基因問題。如果我們有基因問題的時候，就是說我們家人有一個聽覺問題，我們有可能是對噪音有影響的。這個就是我們根據這個噪音而決定那個 expose 的時間，就是說如果你接觸的噪音是越大的時候，你就只可以接觸的時間越短。這個呢跟小孩有時都有關係的，譬如小孩他們要玩樂器的時候，有些樂器呢個噪音是很高的，譬如敲擊樂一定要戴耳塞的，因為你接觸噪音，如果每天都接觸半個小時或以上，肯定會有一個問題。另外一件事呢，就是一些我們中文大學的研究，我們都研究過這個隨身的裝置影響個聽覺的問題，亦都發覺咗咧，呢個有成即係兩到三成嘅細路仔都受影響。咁於是由呢個起點咧，喺我哋同衛生署建議啦，咁由2010年開始咧，其實喺香港衛生署咧已經開始篩查我哋嘅中三學生咧佢嘅聽力，然後咧俾佢哋一啲好嘅健康嘅建議。嗱，呢個建議咧係咩咧？其實都係相當於等於將我哋呢個圖表轉化做一些叫日常的建議，就是在吵的地方呢，我們盡量不要開大自己的隨身聽的裝置，或者用一個叫 60-60 rule， 就是說不要開多過 60% 多過60分鐘聽。那我想用最後時間呢，我講少少就是真的叫做科技進展，因為剛才之前那些呢可能是一些叫訊息。那科技進展呢，就是剛才我很高興聽到說單道，因為我們從來都沒有第二個洞的，所以呢在耳仔裡面呢是只是有洞和沒有洞而已。那耳科手術的進展呢，在去年開始我們已經在山頂醫院引入了這個叫做耳內鏡手術，那我都跟個院長談過，那我們這個山頂醫院已經有這個叫做沒有洞的耳內鏡手術，完全咧伸個鏡頭落去耳窿度做就得啦。咁需唔需要開切口？咁亦都從呢一個起點啦。我哋中文大學咧，其實係一個領先啦，做呢個叫耳內鏡，同埋通過耳內鏡咧，其實我哋甚至乎做一啲腦科手術。咁啊，黃醫生唔知有冇影緊俾大家睇下。咁咧，我哋耳內鏡做腦科手術咧，其實係亦都有發展咗大約4年嘅時間嚇。咁它的優勢是什麼呢？是學習的時間很短，因為不需要好像
外科主任講要十幾年去摸索，因為呢個 learning curve 實質上係大約係50個證啫。咁所以喺山嶺醫院我哋引入嘅時候咧，我哋只需要一年嘅時間咧，佢哋已經可以自己開展。咁另外咧就係有啲新嘅技術發展，呢個係我一個resident 啊。咁佢話：我哋點解唔用筷子做手術啊？原來可能外科都可以考慮嘅。咁佢話：不如我哋攞個筷子做啦。咁佢真係攞個筷子做。咁但係 actually 唔係真係筷子，佢只係用兩個平衡嘅儀器咧，就將一啲我哋傳統嘅手術咧改變咗。咁但係呢個手術我就話唔使擔心嘅，即係如果係中國人、韓國人、日本人都唔使練習嘅，因為每日我哋都用一個鐘頭練習，咁我哋即刻可以用嘅。咁呢個 technique 我唔用嘅，但係即係 actually 後屘喺日本同埋韓國佢哋都有用。咁剛才我講過大腦，我要提一提就是一個很重要的發現，就是用一個 fMRI study 我們去看那個叫做廣東話音調的一個認知。原來廣東話音調的認知不是只是我們的 temporal loops， It's not just about temporal loops for Cantonese speech understanding， It's not just about the extended， It's all about the rest of the brain。 因為原來我們視覺區都很大部分是需要處理我們廣東話的語言，這個在西方語系裡是沒有的，還有我們的整個大腦中樞的區域都是需要廣東話。我們還未分析到有什麼原因，為什麼廣東話是特別或者特殊的，也都可能從我們從小學中文是需要一個比較視覺的思想，但是用廣東話的時候我們是用很多我們叫做想像或者是幻想在那裡的。那這個正如呢，我們有很多口語或者俚語呢都是一個虛無幻想但是最後變成現實的方法。那我都提一提啦，有一些大家要知道呢，就是基因和基因治療的影響。那呢好比在2016年開始呢，基因治療在治療聽覺或者耳聾方面已經在小動物裏面成功了。我們用的方法呢就是 AAV 一個 carrier， 就是這個叫一個 exosome 方法，是不需要改變原本的 DNA， 只不過是帶個 DNA 入個細胞核裏面。這個方法呢在動物裏面已經是令到它們有一個我們叫做聽覺的行為，即是說原本是一個耳聾基因有問題的老鼠，改變了基因之後呢，它已經有一個叫做聽覺的反應。在大的動物裏面呢，我們希望呢參與一個研究呢，是豬可以做到一個、基因的改變，然後證明在大的動物，然後下一部分呢就是在靈長類裏面可不可以做到一個叫做耳聾的基因研究。但是最重要的就是一早發現我們的聽覺問題，一早處理。另外一件事我們在澳門預算開展的呢，就是用一個我們研發的自動測聽系統。這個在醫管局裏面呢由2020年開始呢已經會做一個我們叫做、pilot。 然後呢我們希望在澳門呢由今年開始呢又做一個 pilot， 但是在澳門我們有一個更宏大的目標，就是希望可以做一個全人口或者叫老年人口的篩查和治療。咁由呢啲出發呢，我希望大家可以今日呢分享到我一啲關於聽力啦、聽力復康啦，同埋一啲聽力治療嘅一啲先進進展。咁有好多唔同嘅 resources 啦，包括喺香港，包括我哋中文大學裏面，包括全世界裏面。咁、大家要有咩問題呢，歡迎發問。我交返俾我哋嘅 moderator。 Thank you。高音準就中音甜，就低音勁啊！咁下次咧就各位，如果你諗住要換 Hi-Fi 嘅人咧，首先第一樣嘢咧就唔好咁急攞錢出嚟換先，可能要揾阿 Michael 研究下係咪你聾咗。唔係呢啲同意嗱，我要講啲秘密啊！即係我哋有啲病人咧。我哋某本最著名音響雜誌嘅主編咧，原來係佢聽唔到中音、高音同埋低音嘅。所以千祈唔好急嚇。咁首先即係想睇睇，即係我哋有冇一啲即係比 HiFi 更高級少少嘅問題先。即係各位係啊，軒生。我呢個絕對唔係即係高音低音嘅，係即係由上而下到。咁我成日咧見到啲搭地鐵啊，或者
我經常都見到很多年輕人他跟他說話他聽不到的，你跟他很難溝通，因為他戴了耳塞，或者他不是耳塞也好，他都無線電的，你更加不知道他戴了耳塞，你跟他說話沒用的，因為他聽不到，也看不到他有那條線在，我想說如果那些人經常都戴著耳塞的話， 即是有時我們怕有些孫啊，聖都會呢，會不會影響他的聽覺的越來越差的？但我們沒有降低到現在所謂的基準的，因為如果理論上有些人越來越差，聽不大聲一點說，全部人都差了都沒問題，但問題是我們的聽覺是靠我們的基因影響，你的環境令到他差了的話，有些人仍然是聽得很清楚，那些不帶的人仍然聽得很清楚，他們就變成了聰明的那批，聽得差的人，這個有關係，因為隨著年紀大，聽覺和語言活躍是跟我們的智力有相關的。 所以Patrick都證明了，如果我們學英文、學法文、學德文、學俄文，就越來越聰明的。如果不停地只聽打麻將那些不會聰明了，這個跟語言是相關或者語言學習相關的。所以變成可能將來兩極化，有些人的聽覺是很正常的，他們是聰明一點的。另外一些人就每天聽東西，每天什麼，思想會簡單一點。這個就是為什麼我們要教育學生那些，他們要小心一點，不要有這個情況再出現。那我第二個問題就跟著這個問題，就是說普通常識來說，每天最maximum time，他可以listen to這件事是多久？60分鐘，即是一個小時左右。還有你不要over60% of 那個 maximum volume。我剛才你說過。所以變成了，但是現在是因為impose了新的 rules，所以所有現在那些 device開始有一個我們的 logging，即是說你要教他們開始看一看自己的 logging，就是用了多少時間，還有多大的 volume，有沒有over。 如果大家看一看iPhone最新版 OS 11以上都有的了，即是可以看到直情個 logging 個 volume 嘅。多謝。Okay, Professor Tong, may I ask you, the cochlear implant has been around for quite a while now. Yes. Can you share with us, is that the answer for severe deafness, or would there be something even better technology that we hope there'll be on the horizon? If you have severe or more severe hearing loss, actually cochlear implant is now the answer. It's a standard for practice. But the advancement in hearing aid technology is in parallel. 即是聽助聽器，因為剛才霍教授的問題就是說人工耳蝸是不是現在最先進，還是有沒有下一代的改變？ So we're talking about different severity of hearing loss. 如果是很嚴重的人工耳蝸，其實可以幫到，但是它有一個限制啊！大家記住 ，because the limit about cochlear implant is you can't replace the 12,000 hair cells because it's a very sophisticated hearing system that we have. The most number of electrodes we have is like 24 electrodes. That is manufactured by a Chinese manufacturer, but it doesn't show a better hearing than an implant which has got 11 electrodes. 所以我哋聽覺嗰個最重要嗰個保存咧，仲係我哋成個神經系統嗰個聽覺保存，唔係單純嗰個我哋叫做耳蝸聽力嘅。所以當我哋擴大個聲音，用助聽器擴大聲音都有個限制，或者人工耳蝸都有個限制喺度。咁當然長遠嚟講 ，in the long term we hope that we can do more what we call regenerative medicine. 再生醫學其實我哋會下一個好重要喺聽力學裏面一個發展，這個一定會發生嘅，因為已經證明咗喺動物裏面咧可以再生嘅聽力。咁但係再生聽力咧去唔去到個神經系統呢個要交俾阿莫教授。咁咧就我哋其實都同時諗緊一啲即係去到大腦嘅再生，因為包括同阿黃醫生我哋合作做嘅腦幹電極植入啦，這個我哋係即係都做咗成20幾年嘅。咁所以呢啲方法咧都長遠嚟講咧係綜合嘅一個方法。咁
至於話可唔可以直接刺激個大腦聽聲音，其實係可以嘅。呢個係有一個將來長遠嘅，有一啲人係根本唔可能俾我哋植入去個神經系統嘅時候，我哋可能會需要咧係刺激個腦，等佢聽到聲音啊。呢個係可能發生嘅。OK。